嗨，大家好，这就是Meizu MX 的包装盒，拿在手上就像拿着一张新专辑一样。这个盒子是非常薄的设计，薄到呢电源都要重新拿个盒子装着，顺便给大家看一下。再看回我们的盒子，采用了一本书一样的设计，非常小清新。手机呢，我们已经提前拿出来了，这就是我们大家期盼已久的Meizu MX。Meizu MX 的屏幕比起 M9 升级到了4.0英寸，啊，下面的按键也重新经过了设计，两个触控键现在已经改成了 LED 背光灯显示。那么可以看一下，它还会跟着我们手机的重力感应，改变着它的方向。另外呢 ，LED 显示背光显示呢，还会带来另外一个特性，那就是动态呼吸灯。我们每次按下去，大家都可以看到它会有一个渐变的效果。此外，大家也注意到了，这个点有时候会是一个点，有时候会是三个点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这个 LED 灯还将根据按键目前所处界面是否有效进行变化提示。例如这个返回键，我们现在已经在主界面，已经不需要再返回，那么这个按键在这个界面是无效的。我们随便进入一个界面，会发现它又会变成三个灯，这个时候这个按键表示有效。给听筒这一个地方来一个特写，大家可以看到现在这个形状非常像一个感叹号。听筒是变小了，变短了，那再加上下面这个新加入的前置摄像头，整体形成了一个感叹号式的一个形状。 Meizu MX 的侧面显得非常的简洁，左边这里是一个音量键，右边只在右后方这个地方有一个扬声器。这个边框呢是金属边框，也会使得手机更加的牢固。Meizu MX 的背面采用了双料注塑工艺，简单来说就是能复合两种塑料的优良特性，使得做工更好。整个背部我们看到非常通透，让人耐如释手。是这个材质上可能还是会比较沾着指纹，那搞不好就会变成一个指纹收集器。摄像头方面，这一次的摄像头升级到了800万像素，使用的是背照式的 CMOS。最大光圈达到了2.2，性能大幅增强，而位置也被挪到了中间，总体看上去就更为舒服。顶部和底部的设计看上去跟普通手机没什么不同，但是最大的亮点反而是我最不显眼的这个麦克风，还有下面这个麦克风。这两个麦克风都具有主动降噪的功能，也就是说它们会主动发出跟噪音相反的声波，以抵消噪音，达到降噪的效果。Meizu MX 的后盖其实是很难开的，我刚才还预先找了一个指甲比较长的同事帮我把它打开，视频看起来比较流畅。可以看到后面的部件都覆盖着一层石墨，每个芯片都有着屏蔽罩，电池在这里不可拆卸，也不支持储存卡扩充内存。它支持的是我们所说的 micro SIM 卡，这个卡需要我们用户去剪卡。那其实我们拆开后盖唯一的目的，那就是为了换卡。Meizu MX 也不提倡大家没事常打开后盖，包括看到这里 LED 灯也是用的是分离式的设计。那打开后盖呢，就没有 LED 灯用了。当然，大家平时也不会没事老打开后盖吧。总体而言，Meizu MX 的做工非常惊艳，让人耐不释手。那我们今天的开箱视频就到这里，欢迎大家继续关注我们的后续文章。